皇馬現在就應該以弱者的心態去挑戰歐冠，挑戰聯賽。足球是圓的，任何球隊都可能以弱勝強，用這種心態，用這種 underdog 的心態去打比賽，這才是皇馬現在最需要的。在上周六的上午，本菲卡队的极端球迷冲進了俱樂部的訓練基地，因為球隊的戰績不佳，他們要求和高層直接對話。這200名球迷也成功和主教練穆里尼奧，還有技術總監薩布羅薩以及世界杯冠軍的队長奧塔门迪當面進行了对峙。由于切爾西方面宣布召回了安塞尔米諾，這個突如其來的召回舉措在多特蒙德內部引起了極大的不滿。多特蒙德高層對切爾西非常憤怒，雖然他們知道切爾西有權行使這個合同條款，但這個決定讓多特蒙德面臨許多重的壓力。朋友們，咱們今天先看一下 C 羅的比賽新聞，然後再看一下皇馬和轉會市場方面。感謝您對我節目的持續關注，也希望您能夠動動小手指點點讚，留下你的評論，或者還可以點一下熱推，非常感謝。今天的沙特聯賽，利雅得勝利主場迎戰布萊戴合作。上半場 C 羅的射門就擊中橫梁，隨後西馬坎和 C 羅的進球卻都因為越位被取消。上半場補時階段，馬內傳中，對方的多薩里自敗烏龍，最後一直到結束也只有這麼一個進球。利雅得勝利迎來了3連勝。現在少賽一輪的情況下，利雅得勝利37分，距離排名榜首的利雅得新月有8分的差距。新月隊那邊的庫里巴里、特奧菲爾南德斯，還有魯本內維斯、米林科維奇狀態正佳。鋒線方面，利物浦過去的舊將努涅斯已經進了7個球，而且現在有一位22歲的巴西小將馬克斯萊昂納多進了14個球，踢得非常好。他的身價只有2000萬歐元，現在已經被推薦給了羅馬和那不勒斯。今天咱們先看關於皇馬的新聞呀。過去有報道說阿諾德離隊的傳聞是假的，但現在卻越傳越真啊。首先有消息說拜仁慕尼黑有意引進阿諾德，他在皇馬的發展非常不順利，這讓拜仁看到了機會。而且阿諾德球員自己對在皇馬的處境也感到不滿，想在世界杯之後離隊。拜仁慕尼黑目前需要補強自己的右後衛，急需像阿諾德這樣的頂級球員。不過他在皇馬年薪高達3000萬歐元，這是交易的障礙。另外就是關於曼城方面，羅馬諾今天說阿諾德想留在皇馬，目前還沒有和曼城進行談判。但您聽一聽這話，是不是有點此地無銀三百兩的意思？羅馬諾說呀，阿諾德渴望向皇家馬德里展示他真正的水平，向皇馬球迷和俱樂部證明自己，所以這名球員目前還沒有考慮重返英超。雖然英國那邊有些傳聞，但據我所知，他並不想離開皇馬，他想留在馬德里。當然，這也是一個艱難的賽季，伴隨着傷病等問題。但目前阿諾德的願望是留在皇馬，為他在皇馬的未來而戰，所以目前並沒有與曼城進行談判或其他任何事情。至於阿諾德和新的主帥阿韋羅亞，跟我提起的人都說阿韋羅亞和阿諾德之間的關係相當不錯。當然，阿諾德也必須適應一種不同的足球風格，一位不同的教練。確實，這幾個月他過得並不容易，畢竟還是傷病的問題。但我100%確定，阿諾德對他在皇家馬德里的未來充滿了憧憬和信心。這段話老 K 給您翻譯翻譯，意思是阿諾德仍然在世界杯前滿懷信心，想在皇馬打上主力，但是一切都只是未知數，想打主力和最後能不能打上主力，這是兩個不同的問題。現在能夠明確知道，球員阿諾德已經透露出信息，如果自己未来在皇馬還不能打上主力，那麼只有像拜仁慕尼黑或者是像曼城這樣的豪門甚至還有 PSG 大巴黎，有可能吃下自己3000萬歐元的合同。不過大巴黎自己的右邊後衛也很強悍，可能性略小一些，所以咱們可以把這看作是阿諾德團隊的投石問路，一切取決於未來阿韋羅亞對自己的信任程度。那麼另一方面，上周末法甲第19輪，里昂客場5-2戰勝梅斯的比賽中，19歲的恩德里克上演了帽子戲法呀！當時在當天的直播当中，有朋友在留言區就提醒了我這一點，我真的是為恩德里克感到高興，因為我真的非常喜歡他，也很喜歡維尼修斯和羅德里戈。老 K 一直對技術特別好的巴西球員有一種偏愛，我認為這才是屬於真正足球的東西。那麼恩德里克租借加盟里昂，才踢了3場比賽，就有4個進球1個助攻。現在里昂已經開始考慮向皇家馬德里提出延長租借期的請求。主帥保羅·豐塞卡已經馬不停蹄地要求俱樂部的管理層趕緊和皇馬展開對話，把租期延長到至少26到27賽季結束。
那麼豐塞卡更想做的是，皇馬趕緊就把恩德里克賣給我們里昂吧。不過呀，無論里昂能不能拿到下賽季歐冠資格，想續租恩德里克難上加難。原因就一條，老費心裡跟明鏡兒一樣的，要不是阿隆索走得太晚，恩德里克就不應該租出去。想想過去還有個馬里亞諾到了里昂隊，每140分鐘才能夠製造1個進球，跟在皇馬的時候每144分鐘造1個進球差別不大，比恩德里克可差遠了。現在恩德里克的成功突破次數3場就已經上了法甲的榜了。要知道法甲可已經踢了半個賽季，恩德里克的成功突破能力，馬里亞諾完全沒有可比性。所以今天阿斯報也進行了報道，觀點是過去的阿隆索為忽略年輕球員付出了代價，恩德里克就是最好的例證。報道說，在皇馬，恩德里克從來沒有制造麻煩，也從來沒有曾經引發爭議。正因如此，現在外界更多的目光投向了阿隆索。到了法甲，3場比賽攻入4個球，這已經證明無論法甲的水平如何，無論他與皇馬的要求存在多大差距，恩德里克都是一名出色的前鋒。現在已經存在一種風險，恩德里克在里昂的成長速度很可能會超過贡薩洛·加西亞、羅德里戈，或是在皇馬任何一個和他競爭的前鋒。本身恩德里克是可以在皇馬和這些人一較高下的，所以過去恩德里克和阿隆索之間發生的一切讓人費解。無論在伯納烏還是客場，他總是坐在替補席上。這個形象讓這位巴西少年成了網絡上的表情包、漫畫中的角色。這位19歲、身價6000萬歐元的前途新星一度被輿論輕描淡寫，但他沒有張揚，也受到了一次傷病的困擾，那讓他錯過了世界俱樂部杯，也逐漸遠離了主教練的計劃。不過恩德里克接受了自己的角色，耐心等待轉會窗口開啟，來尋找出路。他沒有制造事端，也沒有引發爭議，似乎也沒有干擾球隊的正常運轉。正因如此，更多的焦點聚集在了阿隆索身上，而非恩德里克本人。一名教練的才能尤其體現在懂得激發球隊陣容的潛力，特別是對那些需要悉心呵護的戰略性投資。所以過去在阿隆索下課以後，輿論大多圍繞球員的身體狀態以及阿隆索和更衣室重量級人物的關係展開討論，卻很少觸及到像恩德里克這樣的年輕球員為何沒有能夠得到充分的施展。阿斯報的觀點很明確，在阿隆索下課以後，牆倒眾人推，落井下石，痛打落水狗。你阿隆索犯過的罪行太多了，罄竹難書啊，大概就是這個意思。不過要說阿隆索不用年輕人也不是事實，比如阿隆索重用居萊爾，重用馬斯坦托諾，這就已經讓更衣室炸開了花。再加上世俱杯的金靴貢薩洛·加西亞，最近剛剛有幾場出場機會，貢薩洛已經證明自己完全不差。所以那麼多的前鋒，你讓阿隆索怎麼安排？總之，在老 K 看來，恩德里克和埃斯特旺這兩個是同級別的，僅僅略比亞馬爾小一點點。這3位在南美地區甚至世界足壇斷檔領先其他所有的同齡人，而且可以客觀地講，比當年同樣年齡的維尼修斯和羅德里戈剛剛到歐洲時要強一大截。現在恩德里克加盟里昂隊以後，俱樂部在 YouTube 頻道的所有觀看次數都創下了紀錄。最近發布在 YouTube 上的2場比賽的精彩集錦，已經成為他們頻道歷史上觀看次數最多的2個視頻，這就足以證明巴西新星恩德里克的流量有多大。那麼在21世紀，在法甲上演帽子戲法最年輕的球員有4位：梅內17歲260天，姆巴佩18歲53天，登貝萊18歲296天，恩德里克19歲188天。這裡面的梅內當年的天賦也是頂級的，只是毀於了自己的職業態度。那麼作為本世紀法甲戴帽第4年輕的球員，恩德里克說明皇馬的眼光真不差。這一次戴了帽子戲法之後，恩德里克在賽後說，這是我的第1個帽子戲法，我太高興了。里昂是個很棒的地方，我很幸運，在這裡感覺真的很好，感覺就像是上帝告訴我，這裡就是我職業生涯的最佳歸宿。每一天每一刻，我都從未想過這一切會發生，而現在它變成了現實。我和隊友、球迷以及工作人員之間都建立了良好的默契，我們會繼續更加努力，並且已經專注於下一場比賽了。聽听小將恩德里克說的，這裡就是我最佳歸宿。哎呀，皇馬球迷的心裡真是一半海水一半火焰，五味雜陳。好的，那麼我們再關注一下皇馬更衣室內部。今天有 TA 的報道，阿隆索的前教練組成員向媒體透露，他們這些人認為皇馬的情況會開始好轉，因為球員們的態度會做出不同的回應。而其他一些接近一線隊球員的消息人士也持相同的觀點。這些人認為，與阿隆索執教時期相比，球隊現在在阿韋羅亞時期现在的氛圍明顯改善。
在比賽中，皇馬的強度也明顯更高，皇馬似乎更加注重前場逼搶了，力圖在危險區域奪回球權。是的，這一點在過去的比賽中，老 K 已經向各位朋友反覆闡明過多次。皇馬現在的球員在場上的精神面貌完全不一樣。一開始還有朋友說啊，皇馬的比賽打得還是難看，難不難看不是最重要的，這是一場戰爭，足球就是模擬戰爭的遊戲。不要總想着所有的比賽都能砍瓜切菜全面開花，那不現實。皇馬現在就應該以弱者的心態去挑戰歐冠，挑戰聯賽。足球是圓的，任何球隊都可能以弱勝強，用這種心態，用這種 underdog 的心態去打比賽，這才是皇馬現在最需要的。那麼今天阿斯报報道也說，皇馬已經重拾全隊協同高位逼搶，姆巴佩和維尼修斯參與其中，還有馬斯坦托諾和居萊爾也重新找回了狀態。報道說啊，阿維羅亞執掌皇馬帥印的第4場比賽，球隊的信心得到了指數級的提升，這是他帶隊迎來的首場客場硬戰。皇馬不僅重新找回了比賽的感覺，陣中也有更多球員為球隊貢獻力量。當然，球隊依舊依靠姆巴佩的發揮，但如今他已不再是和庫爾图瓦孤軍奮戰。客場對陣比利亞雷亞爾的比賽就是最好的證明。尤為關鍵的是，這支皇馬徹底丟掉了防守端的懈怠，球隊的表現也就自此迎來了好轉。對面的比利亞雷亞爾全場僅僅完成8腳射門，其中只有莫萊羅在第70分鐘的一腳射門命中了門框範圍，但沒有給庫爾圖瓦制造任何威脅。比利時門將全場都很少有撲救的機會，卻數次出擊化解了黃色潛水艇的進攻威脅，阻止對手靠近本方球門。阿維羅亞執教西甲以來，皇馬收穫了2場勝利，而且都完成了0封。所以至少在西甲賽場，阿維罗亞讓皇馬重新找回了賽季初的穩固的防守體系。在阿隆索執教的前14輪聯賽當中，皇馬曾經有7場比賽完成0封。此番接連又0封了萊萬特和比利亞雷亞爾之後，皇馬在21輪西甲聯賽中已經完成10次0封，高居聯賽0封榜首位。同時，球隊只丟了17個球，是西甲聯賽中丟球最少的隊伍。所以啊，皇馬標誌性的高位逼搶戰術已經正式回歸，這就是不爭的事實。巴爾韋德在球隊2比0戰勝比利亞雷亞爾後表示啊，當球隊沒有球權的時候，我們踢得很自在。最重要的是，在無球階段，11名球員都會主動補位，相互奔跑去支援。我要特別稱讚姆巴佩和維尼修斯的防守端的表現，以及他們為球隊做出的幫助。所以換帥以後，多名球員的表現都迎來了提升。本場比賽，皇馬有6名場上非門將球員完成了至少5次的球權夺回，其中巴爾韋德以9次奪回球權居首，卡雷拉斯完成7次。馬斯坦托諾、卡馬文加和贝林厄姆各完成6次，而姆巴佩和維尼修斯也參與到全隊的高位逼搶中。如今的皇馬正在從防守端開始贏得比賽，還有維尼修斯的狀態已經全面復甦。從阿維羅亞執教的第1分鐘起，他就致力於改變維尼修斯此前的低迷狀態。此前幾個月，維尼修斯和阿隆索的執教理念是格格不入，狀態也明顯不佳。但即便對陣萊萬特的比賽中遭到了主場球迷的噓聲，維尼修斯也依舊是迎難而上。對陣摩納哥，他貢獻了1個進球2個助攻。客場挑戰比利亞雷亞爾，正是他的邊路突破制造了殺機，幫助球隊打入首粒進球。維尼修斯不僅找回了狀態，本賽季的成功過人次數也有所提升，場均達到了 2.4 次。對陣萊萬特和摩納哥的比賽中，他各完成了4次成功的過人。在對陣摩納哥的時候，過人成功率高達 80%， 在過人的數量和質量上都有出色的表現。重新找回快樂足球的維尼修斯再次成為了對手後防線的噩夢。還有就是居萊爾和馬斯坦托諾，此前他倆處境曾經讓皇馬的俱樂部深感擔憂。阿隆索執教的最後幾周啊，兩人已經徹底淡出了球隊的比賽計劃。而阿韋羅亞上任以後，從第1天起就將2位小將重新放在了球隊的核心位置，2名球員也用表現給出了回應。對陣萊萬特，是居萊爾的發揮盤活了球隊的進攻，而對陣摩納哥，馬斯坦托諾打入了自己加盟皇馬後的第2個進球。如今這2位憑借實力重新回到首發陣容，實至名歸啊！所以現在巴塞羅那上一輪聯賽對陣皇家社會爆冷丟了分，這讓他們和皇馬的積分差距縮小到了1分。阿維羅亞帶領的皇馬重新掌握了爭冠的主動權，無論是巴薩再次丟分，還是2隊尚未進行的國家德比，皇馬都有機會實現反超。哈哈，另一方面，
皇馬現在在轉會市場方面傳出消息着眼未來，已經對24歲的摩洛哥中場艾納維非常感興趣，因為他在非洲杯的表現很出色。這位來自羅馬隊的球員身高1.85米，皇馬球探是在非洲杯期间對他進行了考察，也進行了初步接觸。本賽季他在羅馬意甲只首發了3場，他算是一個 B2B 的中場，這個消息咱們還得繼續拭目以待。另外，過去皇馬名宿馬塞洛16歲的兒子恩佐·阿爾維斯和皇馬簽下了首份職業合同。16歲的恩佐是馬塞洛的大兒子，現在效力於皇家馬德里梯隊，本賽季已經代表皇馬的 U19 出戰。在國字號層面，他曾經代表西班牙 U16 和 U17 出戰。在簽約以後，恩佐在社交媒體上曬出了照片，寫道：“很高興簽下我的第一份職業合同，阿拉馬德里。”老 K 還記得過去有個視頻，在皇馬的更衣室，皇馬全隊和這個小球員一起投球接力。當時他還是個小孩，現在都已經長這麼大了，真是一眨眼時間就過去了，像做夢一樣。最近的這一批足球界的星二代當中，好像只有馬塞洛的兒子有踢5大聯賽的潛力。更早一點的就是西蒙尼的兒子，小西蒙尼現在已經非常的強大。另外，大家可以關注一下魯尼的兒子凱，也挺不錯的。還有就是圖拉姆維阿克鲁伊维特的兒子。而至於梅西、C 羅的兒子，還有伊布的兒子，感覺就資質比較普通。好的，本賽季到目前為止，姆巴佩在各項賽事中運動戰已經創造了50次機會，是5大聯賽首位達到這個數據的球員。不過姆巴佩方面，他的身體還沒有完全痊癒，沒有參加皇馬今天的合練，所以能否出戰本菲卡存疑。而本菲卡那邊穆里尼奧正好是生日，大家祝他生日快樂。穆里尼奧是1963年出生，那麼就已經63歲了。在本該退休的年齡，但他的性格对足球的熱愛是不会休息的。最近本菲卡的戰績沒有達到預期，歐冠晉級的前景堪憂，國內杯賽也接連出局，而且聯賽和榜首差距也拉大了。不過穆里尼奧已經向俱樂部主席魯伊科斯塔做出承諾，將留隊並履行完2年合同，所以魯伊科斯塔也否認了換帥的可能。這就是跟其他國家的俱樂部不一樣的地方，穆里尼奧在葡萄牙起碼國內的声望是極高。另外，本菲卡現在是2條邊路都已經全廢掉了，傷兵滿營，能贏下阿贾克斯和那不勒斯已經不容易了。穆里尼奧接手本菲卡也是半路接手，沒有帶季前的訓練，所以好歹也要等到下個賽季再看看。在上周六的上午，本菲卡隊的極端球迷衝進了俱樂部的訓練基地，因為球隊的戰績不佳，他們要求和高層直接對話。這200名球迷也成功和主教練穆里尼奧，還有技術總監薩布羅薩以及世界杯冠軍的隊長奧塔門迪當面進行了對峙。一開始僅僅允許4名球迷代表進入，隨後這些人要求讓所有的人一同加入。在警方到場維持秩序以後，在球迷承諾和平抗議、不破壞設施的前提下予以放行。雙方在訓練場上進行了約1個小時的會面，球迷離開了基地。不過具體的對話內容沒有對外公開。好，咱們看一下今天重磅的轉會傳聞。今天《太陽報》竟然爆出說帕爾默仍然不適應倫敦，想轉會到曼聯，而且不會考慮重返曼城。報道說，雖然到了切爾西已經2年半，帕爾默在倫敦卻感到不適應。作為曼徹斯特的人，他樂於接受曼聯的任何邀請，但他不會考慮重返曼城。現在由於受到腹股溝傷勢的影響，23歲的帕爾默本賽季只首發了11場比賽。周日切爾西3-1戰勝水晶宮的比賽中，帕爾默也沒有進入大名單。而上賽季帕爾默和切爾西續約到了2033年，但他很想念他的家鄉威森肖，經常回去探望家人和朋友。曼聯的足球總監維爾考克斯在帕爾默崭露頭角的時候，曾經是曼城青訓學院的負責人。維爾考克斯和貝拉達將在今年夏天再次負責曼聯的引援工作。貝拉達過去曾經擔任曼城首席運營官。咱們看這個消息樂呵樂呵得了，因為是來自太陽報。眾所周知，他們只有在報道球員的私生活方面才有權威性和準確度。好，另外沃頓已經爆出想加盟利物浦，並且簽訂5年的合同。說是亞當沃頓正從水晶宮向利物浦靠近。這位中場球員已經表示願意加盟利物浦了，並且簽訂一份為期5年的合同。那麼紅軍方面也會非常感興趣，轉會費可能達到8000萬英鎊。而且利物浦將會面臨來自多支球隊的競爭。這事兒唯一有一點，亞當沃頓最近在水晶宮的狀態不太好，但是只要能夠恢復正常水平，21歲的亞當沃頓是所有的英超豪门都垂涎三尺呀。
不過立刻就有回声報的記者在闢謠說，利物浦已經否認了和亞当沃頓達成協議的說法。據了解，沃頓現在不是利物浦的積極引援目標。而另外，曼聯方面因為已经官方宣布卡塞米羅將在赛季末離隊，所以曼聯今年夏天肯定會補強中場，像巴萊巴、沃頓還有安德森都是目標人物，轉會費預計8000萬到1億英鎊之間。好，再看看另外的消息，由于切爾西方面宣布召回了安塞爾米諾，這個突如其來的召回舉措在多特蒙德內部引起了極大的不滿。多特蒙德高層對切爾西非常憤怒，雖然他們知道切爾西有權行使這個合同條款，但這個決定讓多特蒙德面臨許多重的壓力。多特蒙德現在直到距離轉會窗關閉僅剩1周的時候才得知這個消息，對此他們必須迅速做出決定。當前的局勢意味着他們將面臨新的陣容調整。不過目前多特蒙德並不打算立即進行緊急轉會來填補空缺，考慮到球隊的防線人手本就緊張，而且最近居勒等球員的表現不穩定，這個決定顯得相當令人意外，但也充滿了風險。20歲的安塞爾米諾本賽季在多特蒙德德甲是首發了4次。他在被宣布召回切爾西以後，和多特的队友們告別的時候，流下了不捨的淚水。這是真情流露啊，球員是真不想走。他還在自己的社交媒體上寫道：“這6個月真是難以置信，感謝你們從第一天起給予我的支持，我祝你們一切順利，加油，多特蒙德！”哎，雙方都是有情有義。切爾西這邊，阿达拉比奧尤受傷了，巴迪亞希勒的比賽水平，主教練罗塞尼爾可能也不太欣賞。不過還是过去老 K 說的那句話，切爾西的帕爾默如果想走，這消息是真的，那也真是無風不起浪，連恩佐都捨得賣掉。切爾西未來只想賺錢的商人嘴臉已經暴露無遺，球迷對這家俱樂部就很難有真正的感情。好，另外爆出來，國際米蘭可能想簽回奧納納，球員的經紀人已經現身米蘭城。這位經紀人過去和國米的管理層關係是非常好，如果雙方會面談到奧納納的情況，那是很自然的。過去奧納納在國米期間一直過得很開心，他在米蘭城依然擁有一套屬於自己的房產。此外，他的特點也符合主教練齊沃的要求。不過現在國際米蘭想要簽回奧納納，一是要考慮他的薪水較高，還要考慮下賽季曼聯的主帥是不是會想要奧納納，另外還得考慮目前奧納納效力的土耳其球隊特拉布宗體育願不願意投入重金將他買斷。但如果奧納納最終再次進入轉會市場，他或許是國米可以抓住的機會。主要是門將這一塊目前已經成了國際米蘭最大的短板，雖然在意甲聯賽排名第一，但37歲的門將索莫，一個是太老，二的一個身形本身就較小，模板小的門将現在在歐洲頂級豪門是越來越吃虧呀。好，另外今天也傳出消息說，巴塞羅那將小蜘蛛阿爾瓦雷斯視作萊萬的接班人，願意在今年夏天掏8000萬歐元。嘿嘿，傳出這個消息主要的目的是巴塞羅那投石問路，你想買阿爾瓦雷斯我們都是知道的，但是你只想出8000萬歐元，這也太埋汰人了吧。這種級別的中鋒放到英超任何一個豪門搶，那至少都是1.5億歐元起步，甚至是英鎊起步。好，另外官方宣布，巴薩18歲的中場德羅終於加盟了大巴黎，據說轉會費達到了820萬歐元。這位有着菲律賓血統的西班牙球員，他過去的確是中場的天才，天賦很高，但是老 K 總覺得這樣的拉瑪西亞小將還是在巴塞羅那踢出來的可能性更大。離開真不一定是好事，咱們且看且珍惜吧。好，另一方面重磅消息啊，拜仁慕尼黑的中後衛於帕梅卡諾遲遲不回應續約，拜仁對他的這種態度已經感到厭煩，而皇馬和大巴黎正在伺機而動。要知道幾個月前於帕梅卡諾留隊的事兒看似已成定局，他的合同在賽季末會到期，拜仁給他送上了續約報價，而且這份報價幾乎被認為肯定會被接受，所以當時也勸退了皇馬和大巴黎。但如今於帕梅卡諾仍然沒有給出回應，對他的沉默拜仁方面已經感到厭煩了。體育總監埃貝爾今日說，外界有傳言說於帕梅卡諾已經接受了續約報價，但我們從未確認過這個消息。我們此前就表示過，一直在等待他的答覆，這也是唯一重要的事情。目前我們仍然在等待，沒有任何新的進展。所以這也說明拜仁給出的續約報價還沒有讓於帕梅卡諾的經紀人團隊完全滿意。但同時拜仁也無意對這個報價再進行提升了。這樣看來，於帕梅卡諾是真有可能以自由身身份離隊，皇馬正是在下窗可能簽下他的球隊之一。
如果真的走，这位27歲的法國球員將深深地傷透拜仁慕尼黑球迷的心。拜仁給出了2000萬的年薪，2000萬的簽字費，第2年還可以給你6500萬的解約金，這麼好的條件你還不滿足？所以無論是大巴黎還是皇馬，如果把他拿下，那成本代價也夠高的啦。好的，今天馬德里競技的高層阿萊馬尼已經動身前往慕尼黑，為球隊冬窗引援展開工作，目標有2位球員，分別是拜仁的格雷茨卡，還有勒沃庫森的阿萊士加西亞。30歲的格雷茨卡當前身價是1500萬歐元，拜仁沒有和他續約的打算，球員也大概率不會繼續留在拜仁。那麼考慮到他的合同只有幾個月了，拜仁可能會想收回部分的轉會資金。德甲豪門拜仁慕尼黑向來都會為自己球隊裡的功勳球員的離隊提供便利，而現在格雷茨卡並非核心球員，出場機會也有限。還有就是勒沃庫森的阿萊士加西亞，他和勒沃庫森的合同要到2029年才到期，本人也十分希望能夠離隊，尤其是想重返西甲賽場。他的轉會費預計在2000萬到2500萬歐元之間。現在主帥西蒙尼已經明確表示急需引援。西蒙尼和體育總監阿萊馬尼就轉會的問題持續的隔空喊話。阿萊馬尼聲稱，如果沒人加盟，就啟用青訓球員。但在此之後不久，西蒙尼再次明確表示，球隊必須要引援。目前距離轉會窗關閉還只剩5天了，馬德里競技的動作卻只有球員離隊。最近4周，多達4名球員離開了紅白軍團，他們是哈維·加蘭、卡洛斯·馬丁、加拉格爾和拉斯·帕多里。這個局面讓主教練西蒙尼非常不滿，他原本非常倚重加拉格爾和拉斯·帕多里，現在眼看着核心流失卻得不到補強，而且馬競現在處於西甲、歐冠和國王杯3線作戰。西蒙尼認為目前的陣容的厚度太單薄，難以保障餘下賽季的競爭力。目前馬德里競技希望在這個冬窗加強2個位置，首先一個中場，再加1名邊路球員。現在里岡人的轉會較為困難，因為大巴黎目前不想放他走，所以里爾隊的費爾南德斯·帕爾多這個選項也重新開始活躍。馬競曾經在去年夏天詢問過他。而中場方面，目前可能會考慮若昂·戈麥斯，或者埃德松·席爾瓦，或者卡薩多。是呀，如果真能從巴塞羅那挖來卡薩多，那就賺大了。好的，朋友們，感謝你們對老 K 足球新聞的支持。這裡是一個有溫度的足球頻道，咱們明天再見。